第1543集。没有什么进展，现在医疗小组的设备刚刚运到，关于那个超级病毒，我们暂时还没有弄清楚是怎么回事。云霄摇摇头道，而且其他国家的人也陆续过来了。他们的驻地都是在哪里？叶浩询问道。都是在附近，不过杂七杂八，属于不同势力的分点。北极熊的队伍来的最早，在这儿已经有一星期了，可能他们得到手的资料比起我们要多一些。自由女神国也来了，但一直没有动静。余下的两个外国特种部队和帝国的特别行动队都是比我们晚到的，他们也在附近安了下来，距离我们不过30公里的地方。这么近？叶浩轩有些诧异地问，你确定这样不会引起摩擦吗？我可不确定。云霄摇摇头，虽然在这片大陆上各国相互之间都是客客气气的，大家都派有维和部队来这里，但毕竟种族不同，引起一些摩擦也是必然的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不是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安全，而且各个小队之间的竞争十分激烈，就算是大家表面上和和气气的在一起，但暗地里就难说了。那就要小心点了，毕竟对面来的人都十分强，大家的目标虽然一致，但是各怀鬼胎，谁知道谁心里会想什么呢？我知道，今天晚上已经布下了暗哨，而且我们防御系统也很强大，总结起来不比他们那些人差，而且大家一般不会都撕破脸的，万一真的撕起来，我们也不怕他们。云霄笑道，那就好。叶浩轩点点头，医疗小组那里今天做了什么研究？附近有些疫情，现在着手处理这些疫情，而且国内的药已经到达了，不仅到达了我们这儿，而且还在非洲各个城市里铺散开来了。现在中药十分受国际的欢迎，我想他们这里的原住民一定会十分欢迎中药的。这倒是个好机会，我们顺势打开这里的中药市场。叶浩轩微微一笑，不仅仅能援助他们，更能赚上一笔，我倒觉得这是一件好事。真是天生做生意的。云霄看着叶浩轩笑道，连这都能想到，真有你的。其实我不是做生意的天才。叶浩轩有些尴尬地笑了笑，我是为了这里的居民健康，我可是医生。的确，你的中医救活了不少这里的人。对于这个，云霄是承认的，他点头道，而且我觉得你的医德已经为你自己积下了无数的功德。功德不功德的我倒是不在意，我比较在意的是我的医术到底能够造福多少人。说真的，刚开始走这一步路的时候，我也是下了很大的决心的，因为我知道这条路不容易走。可你还是走了，而且你还很成功。现在中医几乎流遍了整个世界，这里面都有你不可缺少的功劳。云霄笑了笑，我一个人可完不成这么多的事情。叶浩轩笑了笑，你完成了，那是因为你背后站着无数的女人，我说的对吗？云霄看着叶浩轩，他的双眼里一副嘲笑的样子，这让叶浩轩十分尴尬。女娲石没有动静吗？看出了叶浩轩的表情有些尴尬，云霄便换了个话题，不然的话场面就会僵在这里了。没有，如果没错的话，女娲石就在这块大陆上，但是我现在还没有感应到她的动静。那就奇怪了。
云霄想了想，可能是时间还不够，也可能是你没有真正的接触到女娲石吧，再等等。嗯，只有这样了。叶浩轩点头。叶医生，云队长，实验室那边已经有消息了，于老让我过来通知你们去一趟。一个队员跑过来对两人敬了一个礼，走，看看是什么情况。叶浩轩站起来和云霄一起向实验室里面走去。实验室是临时搭建而成的，附近有数名队员把守着。叶浩轩和云霄换上了无尘服走了进去，只见在一个独立的室内，于老正在吩咐着什么。看到叶浩轩和云霄走过来，于老道，大家都去忙吧，按照我刚才说的话去做，大家这几天都辛苦一点，不管怎么说，张楠不能白死。是，于老。所有人都点头回答，然后分散开来，大家都各忙各的事情去了。于老，听说有进展了？叶浩轩问道。有进展了，你过来。于老带着叶浩轩和云霄来到了一侧一个大屏幕上，这个大屏幕上显示的就是张楠临死前的那段录像。进入丛林的时候，所有人的身上都配备了一颗高清质量的摄像头，这个摄像头可以自动记录队员们在雨林中发生的一切，只是这几天调频工作还没有调好，卫星还没有接上，等卫星接上了，调频工作接好了，队员们在雨林中的情况都可以清楚地展示到指挥部里面。张楠临死之前的分析是很有道理的，如果没错的话，小叶，你和张楠见到的那块陨石是来自于外太空一个具有生命的地方。我们不清楚他们的科技如何，但是这块陨石上所带来的不仅仅有气息，更有某种未形成的菌种。当陨石落到这一片区域之后，陨石就会影响周边，形成一个充满氨气的雨林，而且它所自带的菌种便会落下来，在这里快速的进化，形成了各种各样的动物。现在陨石的情况就跟我们地球初期的进化一样，从菌类进化出各种鱼类、动物，甚至是灵长生物。只不过我们地球的进化是很缓慢的，是几千万甚至是数亿年的形成，才有了我们人类。是不是这块陨石所带来的生态圈进化的速度非常快？叶浩轩明白了于老的意思。不错，非常快。于老严肃地说，快得不可思议。如果说我们地球远古的进化是骑着自行车在前进，那么现在这块陨石的进化几乎就是坐着火箭一般的向前疾奔。当进行到一定的程度呢？叶浩轩突然想到了一件可怕的事情，如果他们进化出来了灵长类的生物，甚至是异域的怪物呢？那他们就会突破雨林，适应地球的环境，然后对我们地球的原住生物发出剧烈的攻击，或者说他们的雨林一直的扩大，甚至波及整块大陆，到最后波及整个地球。这是一场类似于灭世的危机，所以不管怎么样，我们一定要阻止这一场灾难的发生。于老严肃地说，这对我们的生命安全是一个极大的挑战。这里的情况我会尽快地传回家去。云霄点头道，只有国与国之间联合起来达到一致的想法，才能阻止这件事情的发生。去吧，尽快沟通，因为我们必须要想办法让这一片雨林从
从我们的世界上消失，否则的话，以后这个世界将会是他们的。好，我现在就去。云霄点头，转身而去。于老，我想知道的是，以现在他们进化的速度，什么时候才能对我们构成真正的威胁？叶浩玄问道。不好说呀，不过半年之内，再不想办法的话，我想就麻烦了。于老摇头道。唉，还真是麻烦呢。叶浩玄叹了一口气。不过我有一个想法，我们今天所见到的那块陨石并不是在雨林中的中间部位，而是在边缘的部位，我觉得这里面有问题。你是想说陨石不仅仅只是一块？于老瞬间明白了叶浩轩的意思。对，陨石不仅仅只是一块，而且这么多的陨石落到这里，就算是他们当地的科技落后，但其他国家的卫星也不可能没有监测得到。这也是我感觉到奇怪的地方。于老思索了一会儿。这件事情我向国家航天局的汇报一下，让他们调出这最近半个月来这个地段的卫星图，我们一看就能看出来了。好，眼下只能这么办了。叶浩玄点头，他看了看实验室的四周道，今天带回来的样本研究的怎么样了？唉，这些东西都不是我们地球上原有的生物。于老叹了一口气。他们的细胞构成很简单，但是生长的速度很快，这就是我感觉到可怕的地方。我有理由相信这一次的事件是一次外星生物入侵的事件。我想办法带回来一块陨石来。叶浩玄想了想，或许从陨石上面我们会发现一些东西。这个危险吧？于老微微的一愣。张楠的死给他造成了一些阴影，因为张楠是他最得意的学生之一，尽管他也很想知道那块陨石里面所包含的信息，但是他却不想再让任何人冒这个险了。没事，我会想办法的，不过这一次我得自己去，不能带别人的。那怎么行呢？你自己去的话会有很大的危险的。于老吃了一惊。没事，于老，我有自保的能力，如果一群人进去的话，我还要顾着别人，那样的话我就不能安心的去弄那些东西了。那你真的有把握？于老摇摇头。不行，你还是请示一下你的上级吧，我可不能让你冒这个险。也行，我给龙伯去汇报一下。叶浩玄点点头，他转身走出了实验室。来到了通讯室，叶浩轩要了一台通讯器，然后屏蔽了周边的信号，联系上了龙伯。有进展了。前面一个虚拟影像上显示出来了龙伯的身影。龙伯开门见山地问道。龙伯，我在这里辛苦了这么久，第一次跟你联络，你不是应该关心一下我吗？难不成你就只关心你的任务？叶浩轩有些哭笑不得地说。哎，少废话，我就只关心任务。龙伯倒了一杯咖啡，他坐下来道。我听说你们今天已经去丛林里面去勘探过了，而且也有了一些收获，告诉我有什么收获。收获不多，而且还死了一位科学家。叶浩轩认真地说。龙伯，我感觉这一次五个国家派来的队伍恐怕有些不够用了。哦，怎么说？龙傲看着叶浩轩。里面的情况很复杂吗？岂止是复杂。叶浩轩摇摇头。我简直是已经到了无话可说的地步了。
那个地方很危险，看得出来北极熊已经赶到了我们的前面去探视了，但是我们一路上见到了他们两具尸体。哦，北极熊的单兵战力是很强的。龙伯也有些凝重了起来。只见到了两具尸体吗？不，我们没有向那处区域深入调查，但是边缘的地方就见到了两具尸体，而且北极熊这几天在这里一直是安分守己，所以我有理由相信他们在那里面吃了个大亏，现在他们不敢再轻举妄动了。看样子他们是在那里面吃了亏了呀。龙伯微微的点点头。哼，看样子里面的事情不简单，连北极熊都在那里面吃了这么大的亏，那么别人进入这个区域简直就是一进一个死啊。